今日日我是要来介绍啊，会计制度甲内部的控制。因为这个题目啦，可能以后对咱民政府的会计甲这个控制方面是足重要。咱也足担心嘛，讲。民进党诶，那是啥物？佮够同款讲，等一辈百一万骨头落去，恁着一个人家己去遐家己撑。啊，边仔诶民进党诶成员要来换撑一辈骨头啊，伊着着要。两只狗的气球吧，啊，国民党诶，因啥？因那个低同款，因讲这个喷倒来，大家走诶，伫遐簌簌叫，簌簌叫，大家拢安尼咧喷啦。所以讲，民进党诶啊，那是狗，就是家己要贪污。这咱看起来看到八年来的执政，咱也足失望。哦，啊，国民党个哪会安尼？因讲分倒来，恁遮大家拢有分，所以袂白贪嘛。所以咱啊，民政府咱的先员。以后会发生什么状况？咱来受训者，以后拢是咱的干部。希望咱的干部拢爱家己知影讲，咱以后要安怎做。前啊，在头前的，咱看得足清楚。希望咱来参与的人。拢爱去了解讲会计这个啊制度安怎来定，定了啊，大家上好啊，咱来遵循这个制度哦，啊，甲内部的控制哦，卖讲内部啊的控制做了无好啊。使咱民政府的力量是足好的，但是干部如果啊那无啊这个清气啊，以后咱民政府要推展啊，我会防攻击。啊，恁个民进啊，恁个民进党有啥物特别？当然，咱是。啊，纯粹啊，台湾公民，因为民进党内底啊，啊，当然他们也有一些啊台湾居民，我反正大家我也拢清楚啦。啊，咱也是讲啊，以后咧为了这个要做公平正义，咱个变直接，咱啊台北州啊。但就长所讲，哦，一刀甲切甲千里千去，公平正义自然会怎么样？清楚嘛，清楚就清楚。啊无，遐官员，因的权力拢落掉咧。讲我是国家考试通过的，那有如何？哦，这里讲什么政务官啦、啊，什么啊事务官啦、啊，啊事务官啊有保障，啊以前遐事务官是安怎来的？科技营所定的，
哦，你是江苏省，哦，他几千万的人口，所以高考的比例啊，你爱占几个人？甲咱台湾遐小的所在，唔是咱台湾的居民数，啊，恁大家拢来考，来成绩排落，唔是排斥，你是江西哦，占偌济？你是啊，做啊山东的占偌济？四川的占偌济？伊遐拢依照大中国的人口的比例来录取，所以讲这个事关合法性在哪里？我们也可以用这样华理建国的理论一刀切断。所以咱功德回来，会计制度一定要建立，内部控制一定要遵守去执行。简单啊，开坦白啊，好了，我们再下一页。今天是要跟大家探讨的是有啊这个问题，先给大家回来了解讲会计啊制度的意义是什么，定义是什么，哦，等大家啊爱知影。啊，过来就是咧讲啊，会计制度甲内部控制的重要性。哦，啊，咱啊，这回我嘛提点解迄个啊，这个个案呐、啊，啊来做一个探讨，就是咱台湾啊，应该讲上大的啊律师事务所啊。李立事务所发生一个重大的啊案件，那么再来这边来讲内部啊缺失的风险和公司主力的引进，那爱做公司啊引进，啊再来个大家来啊 Q&A 哦啊啊。最后啊，做一个啊简单的啊结论，好啊。那现在要来讲会计制度啦，简单的讲就是讲制定一套啊来处理会计事务的依据啦。这个制度啦，咱人民民进党的后摆会计制度是按哪来定？大家？同意了后，啊，这来执行，啊，这就是啥？一般要讲会计制度啦，是根据啥物？那咱民政府的法律，吼、哦，啊，加上配合，即嘛是叫做国际准则啦，就一般的啊公认的会计原则。所谓一般公认的会计原则，就是说。在会计学内底啊，那么大家拢认定的这个原则啦，啊，但是这个原则啦，现在啦，世界上所咧啊执行的啦，拢叫即嘛叫做啊 IFRS， 就是讲国际财务报道准则，哦，国际财务报道准则，咱台湾上市的公司啦。在2013年马上到了，都被有咧发股票的公司，在2013年都被实施叫做国际财务报道准则。啊，这个准则是安那被，因为现在足济跨国公司啦，台湾还足济企业。去美国募集资金，去英国募集资金，啊，这东西，咱来依照咱台湾的，哎呀，做啊财务报道准则的话了，去到美国爱做改一改，去到英国
会阁无共款都待一摆，所以企业无透明啊。所以即摆咱用讲现在的金管会啊，我有考虑到这个，所以因我要配合世界的潮流来做。所以讲这个啊，这个啊，咱啊大家若有啥物疑问啊，咱评论再来啊，看大家有啥物疑问啊，啊来看，可能大家来啊看这个电影看有啥物啊问题啊咱啊，这就是啥？因为这就是用这个系统啊，有组织的理论跟技术，是会计事项啊的辨认、啊加衡量、啊记录、分类、啊汇总报告的工作，这是叫做会计啊定义啦。啊，这个大家唔知有啥物问题无？还是大家要去了解啥物无？啊那。咱大家足清楚啦嘛吼，阿摆应该咱的政府爱去规划一套，无论啊中央、地方，拢爱遵循这个会计制度来做吼。啊，这是大家代志吼。啊，过来，因为会计制度有啥物，主要是要创啥物啦？主要是要。哦，提供健康可靠的资讯，这个资讯，咱讲开迄个叫做情报，哪会使讲做情报？哦，比咱比那边比伫啥物所在？哎，我这里跳下去，就这里了。啊，会计是啥？是财务的情报，财务状况很清楚。可以，这个制度做么好，财务足清楚，你财务报表报出来，看出来，大家看足清楚。所以讲，咱这个就是啥，爱定期爱提供迄个怎啊，经营者甲外在有关人士所需要的资讯嘛，啊来互相，互有决策单位的人来作为怎么样？啊，安那以后要安怎做？以后要安怎做？这个，咱去讲，人，咱人最重要是啥？协议嘛，财务啊，就是咱的协议。咱讲哇，资金在欠，都欠不，欠不就安怎？我看很多医生都在做这个。都会了解哦，所以讲，咱民政府，咱爱家己爱去开发咱的就是财源，吼、哦、啊，食，美国政府唔只会甲你靠上噶，啊，你美国政府就看你讲啊，你准备好了没有？常常我跟林秘书长说，我们准备好了没有？希望大家加油，我们要准备好。啊，准备好的话，自己要有自己的能够站起来，人家才很愿意来帮助的，这个是必然的。啊，当然，我们刚刚我们陈所长也在讲啊，你爱家己，美国是以美国的理念的，啊，咱民政府。咱爱考虑咱本土的，啊，当然咱爱请伊来甲咱斗阵。世界各国成功的，拢是外面的力量来协助完成。哦，啊，这个看大家，啊，因为这个足重要，这足重要就是讲，这个情啊，这个啊，我们这个资讯就情报，那么。咱若制度定了好的话，啊，这个品质啊，来作为发掘啊，这个判断那就是健康。所以讲啊，这点大家爱了解讲，这个会计制度的重要性，也啦，哦，啊，有诶，
咱即摆讲讲倒转来，国家甲公司也同款，公司遐个董事会，遐个咧董事长，伊遐咧决策遐，伊拢是咧看啥？伊无法度讲所有诶小拢了解，伊干看报表，财务报表尔。啊，咱阿伯啊，可能咱诶啊各州单位啊，拢是遮个啊各州诶主管啊，拢也是了解起这个报表这个问题。以后咱安怎做啊？安怎来开创财源？啊，如何？我们钱要用在刀口上，使人民感受到，这很重要。用的钱要使人民感受到，那大家也了解。因想讲时间无济啊，花火点间开了，刚刚看了，这咱就放心。好，下一页。咱即马再来讲会计制度甲内部控制的重要性。啊，内部控制啦，是企业中间那一个。哦，内部控制啊，是企业机关哦对财务应用上的主力啊加契合啊这个现实啦。那么。那是单接的是来啊，检核单位对会计政策落实的效啊，那么效率和效果，这就是讲会会计制度甲内部控制。那么上重要的是什么？啊，这句啦，这句，就是讲会计制度啦，是一个理想甲标准，这个理想咱爱来安怎定？啊，标准安怎定？这点就是要讲，在世界上有诶讲啊，你公费要去办，哦，大家若有做过公务员嘛，拢会知影，拢有一个出差诶标准，所以讲这个安怎来定啊？这个理想甲这个标准啊？啊，拢是会计制度啊，爱定出来。啊，无再来个讲内部的控制啦，是啥？监督的过程呀嘛。哦，这个了解。啊，起码最重要，这是咧从啥物？我在前面内底我有讲过，上重要是在咧从啥？来杜绝机关或单位。哦，啊，这是什么？所谓故意的，拢是一个啊，一个机关内底，往往拢会发生啊，这个代志，所以咱要来正确签立。咱要来正确签啊，迄、那个叫怎？各州各部门和各部要来真正来执行的事啦，这都要赶紧来定出来。吼、哦，这就是主要内部控制的目的，就是来杜绝机关单位的舞弊啦。那么这个舞弊啊，这个啊，这个贪污，这个拢是啥？有诶从财务报告里面，啊，有一个是要从什么来挪用啊？这个占用资产。那么财务报道这个舞弊的是讲，民电高层的这个啊，决策的单位，伊会使来掩饰，伊会使来。啊，今年的收入甲衰明年来，吼、哦、啊，明年的收入甲衰后年来，啊，都看起来，当年
拢无趁钱。啊，有话是讲，我这个机关要好看，每年的收入，甲刷落今年来，啊，我若讲我咧做这个公司的董事长，我上任的时，一定爱交出成绩单，伊甲每年的收入甲刷来今年，后年的收入甲刷第二年，当年表现也足好，啊，这就是这个就是底下财务报道的舞弊，咱安尼讲。过来，这就是啥？挪用啊，或是侵占财产，讲我是要办土地的单位，这个叫做公益的，啊，公益的是。啊，无伊就是去安怎？先租你，租你偌久，契约才过来改。啊，怎大家一年租你先你慢慢，啊，才来改。改讲怎卖你，俗俗啊卖，这乃别个方法。有诶，我感觉咱讲叫做救国团啦。哦，台湾甲国民迄个怎啊？迄、那个国民党会当当散啊，同款。为什么咱的青年对救国团、对国民党、对学校掌握的足好咧？伊讲，哦，你伫台北的。后来你来垦丁，来垦丁救国团，他办一个活动，恁来遐，互恁少年的去遐欢喜者。哎，场地开放免费，这拢是啥物？这实在这拢是咱的做啥？以前的财产也是咱人民的交税，因伫遐，即摆因会变做因的收入，啊，才来补助遮个少年的，互少年的讲，恁在投票的时啊，你来支持啊国民党。所以咱去想着，咱林秘书去嘛咧讲。蔡英文要选得到，我真拼，是安怎？足侪咱想袂到的所在，国民党都是孙子，拢是只拢对尤其在少年的，哦，恁礼拜五、礼拜六、礼拜天拢来，阮的做啥？青年就不同。啊！因拢是伫这个啥，迄、那个叫做上重要，都是拢观光景点啊，拢有活动中心啦。啊，这个是为台来的，咱应该出钱去买。唔是啊，这个蒋经国当救国团的主任的，拢也去并过军方的啦。啊，什么啊？日本的下啦，拢来看这块介，伊就讲啊，这个来设一个，所以这个单位我的感觉啦，以后那是要公啊，我们要执行公平正义啦，这拢应该是爱心。好、哦，啊，这就是讲，伊这拢是侵占这些咱的啊财产啊国货，翻译一下。但了解这个关会议制度跟内部控制的重要性啦，咱即马来啊再说明，就是讲即马这个财务报道舞弊啦，这个来讲这个财务报道舞弊啦，是故意啦欺骗啊财务报道使用者。那么啊，除以来删除并截录每一项的科目，
或前额那么的啊复数。那么这主要有两个方法，就是盈余的管理啊，我也有讲过啊，比啊，好多以前我有讲过讲，这拢是啥？迄、那个管理阶层人呐、啊，被操控的。哦，因为这个会计制度并不完善啊，以管理阶层的人，就为了自己的表现，哦，啊来把这个盈余来操控。不过，我来做董事长的时候，当年若是盈余，你安怎啊都？每年的收入甲报去第二啦，哦，安尼第二，当年拢有成绩，哦，啊，这就是咱爱了解讲啊，会计制度有这个爱定好是重要的。啊，再来收入的管理，啊，收入的管理啦，就是最主要是有的收入啦，咱一般。财务迄个要做啊，公的原则来对啦。通常是收啊费用配合收入原则，有一个要做费用甲收入配合原则。有咧查小讲，哎、欸，啊你这个，你这台机器，你八二万，五千万。啊！你即马卖出去四千块，税关单位讲，这无可能啊！生意人做生意拢要赚钱的，啊！你走做，真正啊，税务单位咧查，这一定袂过，伊叫你说明理由。啊！那我有时啊去代表。业者去甲国税局讲，哎、欸，啊伊确实都安尼，进费是五千万，卖四千块，啊你安那讲？伊讲生意拢要赚钱的，这袂使国税，一定唔嘛安尼。我安那甲伊讲，对啊，这个物件，即卖已经第三代出来啊。这第一代的，啊，你唔叫企业代去了事，伊即摆无紧卖，过两三年啊，才剩偌济，阁无两千万，啊，咱爱去甲伊讲，现在国税单位啊，咱若讲个名誉，伊会动，即摆较进步啦。因为这是拜世代电脑时代，以前啊，国税局的查税人员啊，那不是规定讲，那一年查销落啊，可能会使买你三间厝的，伊坏嘛，有诶上本来有诶拖开一半，看到安怎都背落，这事实啊，这。我一个同学，伊话国税局的，伊查销了，惊到，辞呈，写下来，自己查查的，因为伊话迄阵啊少年嘛吼，惊讲阿伯吼，伫这个单位啊有问题，所以伊也惊到。查了后，伊悄悄的，以后的代志，互别人去拍算啊。伊照伊的意思，悄悄的，到尾辞退，啊，到尾家己出来开会计师。这可能那是台北市的一个叫做陈光雄会计师，伊的例子就是安尼。所以讲，这就是收入甲管理啊。这会使去盈余的波动，这会使去讲。啊，个那个啊，拿用这个侵占这个财产这个呀、啊，
啊，是啊，你我看，这个咱卖讲讲时间的关系，啊，下一张，这个足重要的，咱要跟咱跟大家来探讨吼，看大家有啥物意见吼，大家拢提出来。这就是讲内部控制，吼，啊，要啊，这个做啊，这个舞弊吼，诶，风险的来源啊，有这三点。哦，一般来讲，哦，啊，这是啥物？动机甲压力嘛。咱啊叫一个财务经理，咱请伊来，甲咱执行这个问题，咱财务的问题。但是咱爱了解讲，吼、哦，伊有啥物受益的动机啦？啊，甲这个压压力，吼、哦，啊，甲有机会可以无？啊，甲态度的合理化，啊，态度的合理化啦，这个咱安尼看起，咱举这个例子啦。政府各单位的主管特别会啊，因讲即马国会因较侪，举一个手讲通过啊，大家拢无做，啊，这是啥物？啊，这就是，因认为这是，咱起码各反正变来讲，讲会计制度的内容是啥物？有迄个凭证，会计凭证，哦，啊，甲咱所说的账簿，啊，甲啊咱所讲的会计科目，啊，迄个叫做财务报表，啊，甲这个叫做。会计处理程序，即就是讲会计制度的内容啦。啊，因即摆第一个犯罪就是会计凭证都是造假。我这个实际上啦，国务机要会啦，照过比迄个咱。政府各单位特别会啦，特支会啊，特别会啦，国卡安嘛，应该咱去想看嘛，这个国家甲这个国家迄拢天意个，咱要讲，咱迄阵啊就是讲用金钱买外交嘛，啊，国民党做人也是安，啊，今日民进党来讲，伊先要安尼做讲，我安尼袂使哩啊，我拢爱有时爱公开啊。啊，钱给人啊，啊，甲人签啊，啊，讲这个袂使的。这就是讲，因认为你是台湾人做总统，我干那要让你台湾人落去，伫世界上要讲你台湾人来做总统啊，我就甲你落去。因为这事有关，我头啊讲过啊，拢是。没有公正公平，同时这个考试院所录取的啊标准，因为讲我是四川的啊，伊遐有啊两个人考，我录取比例就爱偌济，所以事关大家若是讲啊遐个法官。看到一个伫台顶，哦，即摆经看啥物人有做，哦，啊，大家都来认为我以后升官的目的，拢是安尼嘛。啊，所以讲，咱啊，下一站，咱来了解，即摆来啊，过来说明啦。即摆就是讲，那么管理人员呐、啊，或其他人员有故意或是遭受压力啊。犯罪的舞弊啊，这就是伊的动机甲压力啦、啊。哦，再来，再讲，这个机会啦、啊，这个机会最重要的，这就是管理单位啊做了无好。哦，因为环境给这个管理阶层责任员工有犯罪舞弊的机会，这。这就是管理阶层的人，
无做到就对了。你袂使有机会给伊嘛？啊，这就是啥？有诶收款，哦，啊，有诶是伊无这个轮调制度，这也足重要了哟。有诶一个做这个职务做不完，当然伊就是有时候会职务上面太多诶问题，哦，啊，甲无够收分。所以收分是很重要，咱个啊，人民市场会讲，一定要来收分啊！大家唔照这个相同的理念，啊，咱大家咧斗阵拼，安尼唔照会着。所以类似这个就是讲机会啊，咱袂使互下骹手的，也是这个叫做管财务的、管钱的，一定。无好机会就对了，吼、哦！啊，这个机会就是这个制度要定出来，哦，啊，过来，过说下一章，这就是咱所讲的，就是安尼嘛，吼、哦！管理阶层吼，甲、哦、员工的态度、个性啊，甲道德观，做出一些不诚实、违背良心的事，或许啊，他们有可能处于一个极大环境的压力下，啊，大家我头先讲过啊，国民党人讲伊哪低嘞，就是安尼，分倒嘞，大家都要缩缩去，大家吃有着，你哪有贪污？伊一日合情合理啊，大家拢分有着啊，拢会大家无代志，哦，啊，也环境下。造成他们做不正当的，啊，也因此啦、啊，能将他们的行为合理化。啊，即嘛合理化就是啥物？啊，迄个尤其迄个做特别会主管特别会，迄个边边，你主管特别会今讲予你30万，啊，你着开无30万，你着去摕发票，摕啊来报，安尼讲。无罪无代志，你管啊？足奇怪，真系足奇怪。安尼大家以前迄应该无去组织吼，去组织者以前类似这个案件的判刑的这人，拢爱站出来，爱，因即卖都无罪啊，啊，比这个以前的啦，以前有判罪者，拢来讨回这个言语。你会使啊？以前啊，判刑了，所以讲这个啊，足重要的代志吼，大家啊，知影者吼。啊，过来啊，下一张吼、哦。这个案例就是咱要讲的。哦，啊，这个案例是安怎？咱来甲看，伊讲这个就是律师应该算台湾应该是排第一名、第二名的。啊，履历啦吼，啊，这个新地是世界上还是这个快 GDP 的，啊，伊是一寡钱吼股票，啊去寄予履历，啊甲处理，啊履历啊，发生这个啊，这个叫做啊，刘伟德甲提出履历以后啊，甲乌去，拢总差不多30亿，被判，哦，啊，这就是履历，啊，过来下一个。咱即马就要给大家来思考啦，啊，思考这个问题吼、哦。那么啊，这个诱因跟这个压力吼、哦，总之内部控制的风险，那么潜在啊风险的因素是啥？啊，这主要就是讲，是不是啊工作上的舞弊跟这个压力，就是员工对财务。是毋是伊有咧欠钱？啊，是毋是伊有咧欠钱？啊，在伫即个所在啦，或是对即个公司有不满，所以因会停下做事。有啦，有真侪即款的吼，咱较早听着讲对回啊，话公务人员伊爱用钱去对回啊，去借回啊，借较尾啊，
我回到家己阁无迄个钱，啊，就想通想讲，伫伊管伊伫迄个管辖下的财务的运用，伊就甲挪用。一个月、两个月无代志，三四个月已经代志就逼空就怎样，就走路啊嘛。啊，这就是啥？这就是讲财务上伊个迄个压力啦。哦，这个啊，这就是讲咱个员工上遭受到挫折，啊，对组织有啥物啊不满报复，这也较例外。大致上都是财务上的一些啊，因为他如果说我们收入是10万块，我每个月用5-6万很正常嘛。但如果你一个月的收入10万块，你要用25万、30万，那当然有一天就会去舞弊啊这些问题的出来啊。所以说咱就爱看讲员工吼、哦、啊，他也生活状况安怎啊有没有赌博或有没有投资，这些那是足重要。有啦，迄、那个股票吼、哦、进出也相当的大哦，啊，都是投资不是不好，但是哪里玩股票吼、哦，我看十个啊，八个输了，哦，我也才安尼讲，但是也有例外的啦。我高燕有一个表哥啦，他说你去问高燕说杨半仙，你跟他讲啊，讲我的称号高燕叫我杨半仙，伊安怎？我表哥，他是告诉我，他的女儿是个女儿，一个两亿是这样，一个公务人员，他是很正直的一个法官，一个外干检察官。为什么他很正直？国民党讲电工阿弟来做修宪啦，200万爱去上位啦，我才不给。前进加工，检察单位、法律单位，你要做修宪，要做拢用钱咧摆平啦。啊，所以讲，咱来看落来，即个是不是符合人民的观感？拢无嘛，这就是啥？伊也无参加国民党，一直没有参加国民党，也一直没有参加民进党。他还没有到65岁，他就申请退休，他家己也做股票，做得很好，因为他本身对这个有个易经吼，他可以倒背，哦，他可以倒背。啊，我去他的地方，啊，学佛了哈，不做了，完事情了，不采这些为国主。为国主，大家知道吗？我是在讲给大家讲，因为这是啥？这是讲要让大家了解讲吼，投资上的压力吼，投资上的压力吼，这完就这，因为番薯个时间上的问题吼，搁下一章，咱较简单讲吼。即吼，大家做参考就好啦吼。伊这个刘伟杰这个吼，伊主要是安怎？伊要甲升哦，要甲升为合伙律师哦，吼合伙人啊。合伙人的话是趁钱公开分的哦，但是伊到尾主动放弃。最重要的原因哦，因为他本身的迄个学历造假，到尾伊的同事啊。合伙人啊，发现就讲他的学历来造假，啊，佮伊本身啊，伊个家庭啊，因老爸啊，就是我有这个舞弊的因子存在啊，有这个问题啦，
所以真侪讲，因老爸做大官，啊，着贪污啊，啊，即摆因后生搁落来，搁要做大官，即互咱的一般的观念上啊，袂接受啦，吼、哦，啊，即个啊，过来，啊，即就是合理化吼，即、哦這个就是讲咱头拄啊有讲过讲，啊，我们态度跟合理化，啊，即那是讲。事实上，这就是违法。伊认为讲，啊，大家都安尼做，啊，大家都安尼报，啊，即马来安尼报，啊，认为这无违法，特殊会，啊，就是这个问题。啊，过来，啊，下一张，啊，这就是啊，履历阶段的外控了啦，吼。啊，过来第三，啊，第三个问题啦，再来，下一张，啊，机会这里啊。高阶层的人员必须要好好的去思考，我们不要给他机会，哦，啊，就无这个要做啥，啊，这个情形发生了，哦，这个就是讲，咱一定袂使啊，比较这个对啊员工的信任啊授权过度了，啊授权呐、啊、缺乏了适当的程序，哦，啊，这就是主要是安怎呢？你授权可以，一定要有内部签字制度。所以讲，有的人啊，收钱的还收钱的，绩效的还绩效的，啊，出纳的又搁一个，啊，这都是按照各种程序啊，上在缅甸啊来缅甸再来推，啊，这个就是符合咱的程序的制度。哦，啊，这就是会计啊制度的建立啦，吼、哦，啊，我时间控制了，无讲真好势吼、哦，啊，过下一张，再下一张，好、哦，咱主要问题就是，我们要会计制度内部控制，要引用这个公司治理啦。来提升会计制度的成效，第一个是想要建立正直、高道德标准的文化。哦，啊，咱头先有讲过，咱这个单位啊，袂使甲民进党同款，因咱甲教的，讲叫一个百过来，伊加咧去边啊，别个到尾来甲伊抢的时候，就要甲打。好、哦，啊，那无爱。甲国民党的方式，啊，喷倒来，遐猪仔走，大家猪仔插插着，大家拢食着，咱也话，咱一定爱排除的，咱所以啊，咱民政府后摆一定爱做出咱予人民感受到，啊，这咱的目标啦吼，这，啊，咱来过来讲管理阶层的责任。啊，那评估这个啊，那么诈欺舞弊的风险，咱就是要切实啊做到啊，那审计委员会的监督啦。啊，当然这内底的细目说明拢有，我看时间的关系啦，都啊差不多无啦，可能开始我报告到这些啊，各家吼啊，大家有啥物问题吼，我这个拢会使互咱。啊，好评登记吼，啊，大家什么问题啊，再过来探讨话题。啊，感谢大家，啊，咱大家辛苦。谢谢老师。请问，这位老师，老师，我看一个东西。